纯骨髓啊，看，拌一下。这种的看能不能吸出来，没有内存了。哎呦，来点这个酱酱，今天这个骨髓是裸了之后烤了一下，哇，要要要要，刚才啥没发生啊，烤下就变成这样一坨一坨的，牛骨髓，
牛骨髓。有点太软，你搞点水。感觉没？给我这个，没收获。牛骨髓，牛骨髓，好烫。稀碎。羊油大宝贝，哎呦我去，应该来瓣大蒜。
其实还是韭菜花的比较好吃。哇。